南妇幼幼稚园，好，那时候青南国小是新店国小的附校，好，那时候学生是很少很少，所以说青南国小我也是青南长大，我进来青南国小是青南国小第九届，好，所以说青南国小毕业的时候我们都会进来，好，但是当初在改建的时候，我很珍惜杨生将军的笔记跟余幼任的笔记。我们青南国小那时候很有名，就是那两个那个校门口的校服，不要，好，所以说那个时候我跟那改建，不要，没关系。阿力姐，我吗？那个当初青南国小在要改建的时候，我们那时候那个校长很客气，都一直不敢动。后来我那个当会长的时候，就是吴炳荣副校长住进来，就开始在整顿。所以说你们现在刚刚你们有看到那个那边有在改建，有在那个做运动场吗？对。青南国小很可怜，90年开始到现在都没有运动场，好，因为没有场地。我那时候当会长的时候，我是跟吴炳荣校长争执，会长跟校长拍桌子，我说青南国小为什么没有运动场，不能没有运动场，早期我这边要做运动场，好，没有，早期是后面做运动场，教学园区在这边，校长只是跟我讲，因为我们那时候这边有个校地的争议，好，校长跟我讲，你说会长，你只要有办法一年内把学校该征收的地征收回来的话，他同意，好，运动场做这边，好，因为那时候的学生蛮多的，但是渐渐的少子化以后，他们叫文史馆嘛，我早期我跟他们讲说是文史馆啊，好，帮他管嘛，但是学校，哈，那学校现在是渐渐的少子化以后，也属于也快要变成很多学校了，盖了很多很多教室以后，现在已经渐渐真的也快变成叫文史学校。好，来，我们来过去来看一下我们那个我当初所保留的，啊，那个，嗯，来，回忆。